天祥如为江西省购置补贴目录。近日，江西省农机局发布关于2018年到2020年植保无人机购置补贴试点产品有关信息的通知，天祥210瑞正式通过江西省2018年植保无人飞机购置补贴试点投档。补贴试点投档通过的产品信息机具大类：田间管理机械机具小类、植保机械机具品目。植保无人飞机分档名称：10到15升电动植保无人飞机生产企业，广州天祥航空科技有限公司。产品名称：天祥210植保无人机机具型号 3WWDZ10A。 配置参数：载油量10升。旋翼类型：多旋翼。动力类型：电动。中央补贴额：15000公里/千瓦。三包机具类型：非通用类。有效期截止日期：2/20/12/31。企业所属省份：广东省。广东省植保无人机购置补贴额公布。2018年补贴额度近日，广东省农业厅的第二批农机购置补贴额进行了公示。其中，今年的植保无人机购置补贴额相比较去年有所降低，分别为10到15升最高补贴额度为14400元，15到20升最高补贴额度为21200元。本次公示并未公布具体的补贴方案和要求，只规定了必须是电动植保无人机，其每架必须配备4组电池和一个充电器。2017年补贴试点要求：2017年广东在全省16个县市区开展了植保无人机购置补贴试点，试点期限一直持续到今年3月底结束。天祥航空的祥龙610和616双双入选，成为试点产品。试点方案对补贴对象提出了严格的要求，即为所在县市区从事植保作业的农业生产经营组织，主要包括农民农技专业合作社、植保作业组织、农作物病虫害统防统治组织等。对个人购置植保无人飞机暂不予补贴，统一补贴对象购买数量不超过5台，且必须已完成一定规模的植保作业量等。今年植保无人机补贴试点范围扩大至全国，天祥将会密切关注各省市植保无人机补贴动态，积极参与各省市的投档工作，大家敬请期待。